在这支影片中，我们将展示如何使用 Descent MK3i 手表记录激励训练的活动。其他相容的五件 Garmin 智慧型手表的步骤也是类似的。移在手表表面的画面，按下 Start 键。二选择激励训练这个活动。三选择一个激励训练计划。四按下 Down 键来查看训练步骤的列表。提示，在查看训练步骤时，您可以按 Start 键，然后再按 Down 键来查看训练动作的动画。五，当您查看完训练步骤后，按 Start 键，然后选择开始训练。六，再次按下 Start 键来开始这个激励训练。七，开始您的第一组动作，手表将会计算您的次数。当您完成至少四次后，会显示次数。小提示，手表每组只能计算单一动作的次数。当您想要换动作时，请完成这组并开始新的一组。八，按下 Lap 键完成该组来进入下一个练习。手表会显示该组的总次数。九，如有必要，按下 UP 或 Down 键来编辑次数。提示，您还可以编辑该组使用的重量。十，如果需要，休息完后按下 Lap 键开始下一组。十一，重复每组激励训练，直到活动完成。十二，在最后一组后，按下 Start 键，然后选择结束训练。十三，选择储存。在 Garmin Connect 中查看激励训练活动的数据。当您的活动同步到您的 Garmin Connect 账号后，您可以查看激励训练的详细资讯。一，打开 Garmin Connect App。二，选择更多。三，选择活动。四，选择所有活动。五，选择您想看的活动。该活动将显示整个活动的概述，包括总时间、所有训练的肌肉群、进行的练习和燃烧的卡路里。更多资讯还包括训练动作的名称和组数、组内时间、次数、重量，还可以编辑或新增训练动作。有关激励训练的更多资讯，请参考影片描述中的 FAQ。